大家好，欢迎来到霍氏八钳的课堂，我是江舒阳。那么接下来我们要讲的这个功法呢，是丹田内壮功。丹田内壮功呢，本身不单独属于霍氏八钳的课程，它是由我个人综合的形意拳、太极拳以及一些修行的法门，把一些好东西摘取出来，互相融合，带给大家的一个方法。那么，经我多年的教学的经验啊来看，这种方法让大家得到丹田内气的速度是非常快的，而且呢可以受用终身。那么之前如果您听过我的免费课里面的简单介绍，应该知道了丹田的内气究竟是一个什么，怎么回事，什么个状态啊？那么今天在这里呢就不复述了。如果没有听明白的朋友呢，如果不知道的朋友呢，去听我的免费课就好了。那今天里面咱们讲的这个事情，就是说我们如何快速的通过这个方法来得到我们的所谓的丹田内气啊。有可能你凝丹会比较慢，但是呢得气一定是非常快的啊，这种气感来的一定特别快的。那么简单的来说，要有正确的功法，正确的功法是什么呢？就是你练功的方法是要对的。啊，也就是说，简单的动作和要领是要对的。那么，同样还要配合心法。心法是什么呢？就是理论啊和这个一些思想上的一个要做到的事情。这就跟我们用筷子夹这个花生是一样的。我们吃炸花生的时候，你要知道你要动作要对啊。如果你是这样拿两根筷子去夹，可能会比较难啊。你一定要做一个正确的拿筷子的动作，这个就是功法了啊，这是功法。心法是什么呢？你心里头想的是把这个花生夹起来，对不对？你把这个花生夹起来，你的心，这个心法就是把花生夹起来。你想把花生夹碎，那你用的心法就想把花生夹碎，或者说你想把这个花生夹的呲溜跑出去，那你的心法就是把这个花生角这个夹出去。所以这个就是心法，心法很重要，因为心法直接决定了你的功法的实际效应。如果没有心法的话，你想那究竟这个花生是夹碎还是夹跑啊，还是夹起来吃到嘴里？这个你根本就没有办法去界定啊，对吧？那靠碰运气吗？难道啊？靠碰运气的话，可能夹花生可以，练功是一定不可以的啊。所以说，我们整套功法的完整性呢，是包含了很多内容的啊，很多内容的。大家可以在这个学习的过程中体会到，我们要给的就是什么呢？要在七天之内要给你一些感受。那当然了，这个只是一个噱头吧，啊，一个噱头。那么正常来讲的话，一些这个特殊体质的人啊，特殊体质的人是可以达到这个的，甚至用不上7天。那普通的朋友们呢，可能在一个月到三个月之间，你一定会气感特别强，其实用不上啊。实话实说，没有，很少有一个月才有气感的朋友，基本上就是在半个月左右就气感就会来的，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就会明白啊，就会明白这个内气的作用了。那我们训练丹田内气的最基本的这个需求就是让身体健康，让自己的免疫力充足。其实西方就把它叫免疫力啊，叫能量，我们东方就是叫元气嘛，元气充足，内气充足啊，那么你才能做一个健康的人。精气神儿才能足，对吧？做事、工作、生活啊，都不会累，对吧？就不会特别累啊。那么我们都会身体的状态都会比正常人要好。那同样呢，也就可以更好的免疫一些疾病啊，比如说有一些老毛病啊，很多人在这个生活的当中积攒了很多老毛病，比如说这个有人练太极拳膝盖有伤啊，或有的人练拳或者干活啊，这个脊椎有伤啊，或者腰间盘突出啊，等等等等，或者还有一些其他的疾病吧，比如说高血压呀、心脏病这种慢性疾病。那么如果你坚持锻炼啊，坚持锻炼，长期的这个锻炼的话，你的元气足够充足的时候呢，那么你身体里的能量就可以足够的有更多的能量去划分到这些需要调整的身体状态啊，身体部分。那么这个时候呢，就会有一种有一种所谓的治疗了慢性疾病的这么一个效果。那其实它并不是说它根治了，只是说当你有这股能量的时候，它可以把你的身体调整到一个正常状态。那么如果呢，咱们说这个
元气泄空了，那么自然这些病还会找回来。大家一定要明白这个道理。所以练习是一个长期的事情，你不能说我今天我练出来的这个东西，我觉得挺好啊，这个血压也正常了，心脏也正常了，然后就不练了。那不练了，过不了多长时间，它还会找回来。啊，所以这个才是真正养生的目的啊，这只是养生的目的之一啊，就是说我们内功养生的目的之一。再第二就是什么呢？真正达到一个内壮。什么叫内壮呢？除了这个气壮以外，气的这个积攒会不断的改造自己的身体啊。它首先先去攻克的就是这些你身体存在暗疾的地方啊。那么其次呢，它还会攻击到你身体的筋骨上。啊，也就是达到了我们真正的练功、练武、习武的状态。那么，这也就是说我为什么说，我说你练功，你找师傅，你看他师傅的状态，你就能知道这个师傅的功夫怎么样。我们在练功的时候呢，是先练习内气，先要把我们身体里的暗疾解决，就是说让你成为一个正常人，然后呢，再不断的淬炼、改造你的筋骨，让你变得筋骨强硬这个。内气充盈啊，红光满面，这种当然红光满面是不对的啊，就是精神状态好啊，精神状态好这是对的啊，就说这个整个这个过程就是这样的，到了这个过程以后啊，然后你还有充足的内气，还有特别充足的内气，每天像有点发胀那种感觉，你才能练习发劲，才能开拳啊，发劲开拳，然后最后呢才能开始涉及到这个实战技击的问题，所以说这个过程一定是这么走的。很多人他前面这个步骤他没有啊，没有前面这个步骤，就是说，没学过吧啊，或者说怎么样，没重视，这个过程没有，直接开始练习发劲儿、开拳，那这个人如此虚弱的情况下，还有很多暗疾还没有解决，那这个时候他怎么可能，他连个健康的人都不是，他怎么可能有实战的能力呢？对不对？这是一个问题。所以说，丹田内壮功，第一点，治疗我们身体的一些暗疾。一些慢性疾病。第二点呢，改造身体的基本结构、基础状态啊，加强我们筋骨以及所有方面的这个改造所有方面的这个机能，让我们成为一个非常健康、非常强壮的人。那么之后才能涉及到我们这个练功啊、技击的问题。好了，那今天我们就讲到这里。如果你喜欢这堂课程的话呢，那欢迎你的学习。我们下节课再见。